Hello， 大家好，我是罗老师。今天呢，很开心又请到我们的黄老师。大家好。那黄老师，我们今天要来探讨一个就是最新的时事题啦，就是说有关于这个英国跟日本居然呢签署了一个所谓的相互的军事的准入的这样的一个协定啊，这是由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跟英国的首相苏纳克两个人签署的。那这个协议有什么样的特别之处呢？它就是相互的准入，也就是说，我可以在你的军队派驻军队，对啊，我可以在你的基地派驻军队，你也可以派驻军队到我。那这个东西呢，被誉为叫做英日同盟2.0。对啊，那之前呢有英日同盟1.0，然后现在的英日同盟2.0，这个影响其实是很大啊，因为老师我们就讲过很久了嘛，所谓的第3次世界大战系列啊，现在目前已经有6集了，还没有看过，请大家赶快去看一下啊。那我们在讲这个时候，下面可能蛮多小粉红在下面留言哈，什么杞人忧天啦，没事找事做啦，什么在那边制造动乱啦，不可能啦，那是什么两岸开打，怎么可能变成世界大战？其实呢，现在越来越有这样子的一个迹象了哈。为什么呢？因为这一次的主要的驻军就是其实说双方准入了，但是事实上大部分应该是英国的军队会驻扎在这个。但是其实老师，你讲到双方准入这句话，已经破坏了一个很重要的原则了。是日本叫做什么队？自卫队。对，自卫队去日本准入，你跟我讲这个逻辑在哪里？这已经是一个很大的突破了。对，很大的突破了。那主要其实是英国要驻扎在那这日本的各个基地，比如说像加索纳基地嘛。对，因为大家看我们最近的上次我跟老师有录过嘛，就是说如果两岸开打，现在依美国的智库的一个推估，第一时间一定会攻击就是加索纳基地啊。那你加索纳基地里面会有什么军？日军一定有，对不对？美军也有，对不对？再来英军会进去。那老师基本上来讲，台湾的国军也会在那里。英军的背后其实叫做什么？整个北约是北约要进来干涉的。对的呢，因为如果你今天是美军的话，美军虽然说美军也是北约的成员之一，但是你说把美军就等于北约，这样子的说法还是有些牵强，因为美国人老是总是都是自己在做，比较自己在作战。可是如果你现在连英国人都来了，那我说真的，你北约介入的成分它是提高，越来越重，越来越重这样。所以说，其实现在这个氛围越来越大了哈。那我还是必须说，我们并不是说我们希望它发生，我们希望把这个事情讲出来，让它不要发生哈。但是这个东西，因为我说实在的哈，这个很多网友没有像我们这样子，就是每天到晚在这个研究这个世界大事哈。这个世界大事的一个非常明显的趋势，就是在备战。真的就是在备战了，他又不是在像放鞭炮，今天买一个然后去点，明天就打，对不对？没有，它是1年、2年、3年、4年，它有这个阶段性的哦。那最有可能的，那我们当然讲2027哦，在之前当然是要慢慢的开始部署啦。好，那今天呢，我们就要跟黄老师来谈一下哈。那历史的部分来讲，英日同盟1.0跟2.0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我们现在先来分析一下1.0的部分哦。那英日同盟的1.0呢，它的签订时间是1902到1922。那1902这一年为什么会是这一年？然后我们等一下会说。然后1922呢，是美国呢，它在我们讲的华盛顿会议，民国10年，华盛顿会议结束之后呢，英日同盟呢就废止了。那我们先讲一下1902，不是说瓦解了，他说我另外再签呐。对，因为拍谁嘛，我跟你说，时间，因为我已经达到目的，我要跟你直接解除同盟，好像怪怪的，形同废止。我现在就拉其他国家一起来啊，形同废止。对，形同废止了。那我们就讲一下1902的这个背景。其实1902呢，我们还要再往前来看，就是说呢，它代表的英日同盟，这代表了什么意义？那其实，在1902以前呢，有一个年份呢，相当的重要，这个年份叫做1890。那1890呢，这个其实是一个国家，叫做德国。德国的一个相当重大的转捩点。对，那1890呢，是德国呢的俾斯麦，他被取消首相的一个职位，就是被威廉2世 out。对，回家种田吧你，是不是？好，那俾斯麦呢跟威廉2世呢，他们所代表的是一个德国对外政策的一个什么呢？的一个楚河汉界转折点。那如果说是以1890年以前的话呢的俾斯麦，他其实俾斯麦的基本精神呢很简单。
第一个精神就是什么呢？围堵法国。那所谓的围堵法国，就是我以所谓的一个在欧洲军事为前提之下，就是欧洲各国的实力为均等的前提之下，孤立你。对我呢，拉拢所谓的一个三国防御同盟，就是所谓的德奥意三国防御同盟。这个防御同盟是指被攻击之后，我如果单一个这三国同盟当中任何一个国家被攻击，另外2个国家有协助的义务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原则叫做什么呢？孤立法国，就是说我们第一个叫做三国同盟，第二个原则叫做孤立法国。了解。然后第三个呢，那我们讲的这个第三个原则就是不去跟英国争夺任何海外殖民地。俾斯麦曾经讲过一个名言，就是说我们德意志有这样的天空，已经够我们德意志日耳曼人生存了。对，其实俾斯麦他是一个非常务实的一个政治人物，因为他知道这个普法战争结束，其实他们已经需要休养生息。我们不能够常年征战，我们一定要休养生息。那在这情况之下呢，我们不要去惹当时候的世界霸主，就是英国嘛，对不对？然后跟他呢保持了良好的关系。只要不要让法国起来，什么都可以合作这样。而且德国呢，德国不跟英国争殖民地的做法，其实刚好呢也迎合英国的胃口，因为法国跟英国在争殖民地，而德国不跟英国争殖民地，让他们去争。对，而且呢，我德国还可以因为这样子，万一如果我德法有冲突的话，英国会支持我德国，英国不会去支持跟我海外抢殖民地的法国。这是他厉害的地方。对，那好，那结果呢？威廉2世，那我们先讲一下威廉2世的状况好了。威廉2世是个残障，我不是说他脑子坏，他脑子没有坏，他脑子很好的。威廉2世是一个，对，他是个身心障碍者，他的手只能举到这儿，他没有办法吊单杠，所以威廉2世是不能当兵的。然后我记得我只要看到他的那个他的照片都斜一边，好像是手好像有点萎缩什么之类的。对，然后呢，他本身呢，那因为这样子不能当兵，可是对日耳曼的男生来说，当兵是一个我们讲的荣耀。你一个国王还没有当兵，所以你就想啊，可是他真的当不了啊。对，所以他呢就觉得说，那可是我也是一国之统帅，那所以他出场任何的场所，他都穿军装。对，你可以去注意到他有点想要延续那种类似那种普鲁士的那种，对，这种以战养战的这种精神，这样。那当然，威廉2世的态度就是说，我德国在世界上，我的陆战至少是天下无敌。那我呢又有三国同盟，我呢本身呢，那当然他的立场就是说我想要超越俾斯麦。对，那但是他选择超越俾斯麦的方法是，因为他本身有一定的自卑他自卑，所以他想要透过强大的武功来表现自己的一个我们讲的这个所谓的自己的一个证明自己身为一个普鲁士一个伟大的君主皇帝的一个象征。对，那当然呢，他的选择就是他跟俄国在民族主义上选择支持奥匈帝国，杠上向来都是支持斯拉夫人的俄国。所以这个德俄之间已经无解。对，然后再来另外一件事情是，他要挑战谁呢？英国。他居然想要挑战英国的世界霸主地位，这个叫刚才我们讲的那个叫做大日耳曼主义，而这个叫什么呢？大海军主义。对，我开始跟英国呢进行什么呢？军备竞赛。英国这个时候他发现到一件事情，他在被德国军备竞赛的时候，说真的。德国也是一个很有工业潜力的国家，英国此时他感觉到一件事情，什么事情？他没有朋友。因为他长期是孤立主义，他长期是光荣孤立啊。我发展海上事业，你们这些国家没有人跟我竞争啊。那结果英国这个时候当然就要去思考，说我必须得在海外要去找到一个朋友。那英国的想法是说，第一个，我跟德国合作看看。那英国也想说，那我也跟法国呢去谈看看。那总之呢，英国呢，他就这个时候就陷入一个情况，就是英国呢，他要去找这个盟友，我要站哪一边？对，那英国当然他在亚洲的话，他就相中了当时候呢，在甲午战争当中才刚获得胜利的日本，然后就选择日本作为盟友。那其实英国跟日本本身作为盟友，他们的英日同盟的一个我们讲的一个契机，或者我们讲的他们的一个目的是，英日两个国家讲好，他们彼此呢，彼此尊重他们在清帝国跟韩国，当时候我们讲的那个叫做大韩帝国，那时候朝鲜独立了嘛，然后大韩帝国的一个地位主导权，等于是说英国不会去干涉日本在这里的利益，等于是说你英国在这两个地方的利益，我日本都尊重，对，然后我日本在你这里的利益，我大英帝国大不列颠我也怎样呢？我也尊重，甚至我会保持一个友善的一个中立的一个态度，简单来说就是支持你的一个态度。所以英日其实他们在针对于
朝鲜半岛跟中国的这个事情上，双方是有一个互助的一个协议默契这样。那当然，这个互助的协议呢，这个是一个说法，但是其实我们都明的都知道，他们两个想要一起来对付谁？俄罗斯。没错。所以在1902年呢，这个约一强完了，日本人的胆子就来了。所以日本人在1904年呢，日本就直接就怎样呢？就直接在旅顺就直接把俄罗斯的舰队给火了。好了，那当然呢，这个时候呢，那俄国就说，那好啦，你把我的太平洋舰队给火了之后呢，我就只剩下我有3个舰队嘛，一个叫黑海舰队嘛，黑海舰队不可能派得出来嘛，对，啊，因为黑海舰队要出来，英国人绝对就会狙击叫了嘛。好，那我就只能够叫那个谁，我就只能够叫波罗的海舰队。那波罗的海舰队呢，你也没有办法很顺利的进入那个我们讲的苏伊士运河，对，所以那个波罗的海舰队你就只能够慢慢绕，好望角绕了半年，对，到了对马海峡。日本人每天回长崎回佐世保，每天吃味噌汤，每天吃饭团，每天等你来，以逸待劳啊，这是兵家大忌嘛，因为你长途远征啊，然后中间那英国又故意不给你补给嘛，对不对？我就跟你作对啊，按住日本，那日本我就是以逸待劳，对，然后就一战之下，那个俄罗斯就非常惨。其实对于英国来讲，英国等于是说这样子做呢，让俄罗斯本身的这个威胁性呢，可以说后面日本人在拖住它。那对日本来说，日本也借由英国这样的一个协助，日本成功的就怎样呢？拿到了这个我们讲的在东北的利益。可是我跟你讲，日本你说英日同盟这件事情，谁比较占优，或者是说这个约最后我们讲1922完了之后，谁赚最多？好，我跟你讲哈，那日本呢？好，日本在1905年呢打完了日俄战争的，其实本来呢，英国人本来会说这件事情呢，我应该会有一点好处吧。结果呢，日本人转头去跟俄国说，我呢是跟这日本是有跟英国、美国有签约，我们3个要一起来均分东北的权利。可是我们3个分呢，我只能拿1/3，不然这样好了，我刚才才帮你打败而已，不然我跟你讲，不然我们2个人坐下来，我就放你一马，我们2个人1人1半。就是穷寇莫追了哈，有点像穷寇莫追的感觉，就是我不把你往死里打啊。但是我说实在，日俄战争其实日本是惨胜的，日本惨胜，俄国非常惨胜。那俄国就想说，俄国反而会有种捡到的感觉，俄国会说：天哪，我已经输那么，我已经死了，你居然还可以把我拉起来，还要给我1半。对，所以其实英国当然同学，俄国当然很高兴，那英国当然会觉得说有点不太爽了。英国就觉得说，你把我卖了。可是其实对于英国来讲，还是有赚到啦，因为至少他可以专心的对付德国了嘛，我就不用在那个，而且他可以跟那个俄国也可以慢慢的走在一起，至少他可以透过法国来去跟俄国走在一起。然后其二就是说呢，其实英国跟俄国呢，他们在中国的新疆跟西藏这个地方也是暗中较劲。了解。当然这么做，俄国的势力衰退了，俄国当然就不会去管到这些地方，对这些地方的控制力当然就会。所以英国其实也是有赚到，也是有赚到的。好，那接下来第二件事情了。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呢，那个时候第1次世界大战开打了。那理论上来讲，第1次世界大战我们的定义它叫做欧战。结果日本人呢拿着旗子来，日本人就说我也要打，我要打德国。那别人就看他说你是什么身份要打德国？我是英国的同盟国，我当然要打德国啊。英日同盟嘛。哇 ，OK。日本真的是占尽便宜啊，对不对？英国想阻止，英国人想开口阻止，就说也不能阻止。英国人说对啊，对啊，英日同盟啊，对啊，按他打你就是打我啊，那我当然进来。而且他主要其实为了山东利益。然后他贬的还不是他贬的不是德国他贬的还不算是德国本身，他贬的是德国在中国的势力范围。结果贬完之后发现到，不对，这个事情。我把房客赶走了，我得跟房东讲一下。房东就是袁世凯嘛。袁世凯21条，你承认一下吧。你给我签了。他袁世凯没办法，他只好签了啊。因为那个时候袁世凯呢找很多国家帮忙说，你看日本这样子亲门踏户打到我这里来，然后呢大家都，然后呢很多人就说很多人就跟中国说，中国你又没参加同盟国，你又没参加协约国，哪个大人会帮你？所以这也是后来为什么段祺瑞会想要去参加协约国的原因。对，为什么段祺瑞那个时候坚持跟李元洪翻脸，然后要参加协约国？段祺瑞也不是个傻子啦。他就说，你看袁世凯什么都没打完之后，我们至少还可以分一点东西嘛，对不对？至少我们德国是战败国，我是战胜国，我至少我跟他吵，我要得到。对，但是结果是都没有要到。要不到，当然要不到的结果就是一群学生上街直接用闹的五四运动啊，这个就是
英日同盟 1.0 这样子的历史走下来。好，那我们来讲，对，然后再来就是美国，然后呢，美国有对，然后呢，到了1922年的时候呢，其实英国呢跟日本等于是说双方呢的这个利用价值已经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了，对，感觉已经没有了。而且说真的，日本跟美国也这个时应该说英国跟美国这个时候也开始要去防止日本的崛起，因为日本崛起太快，速度太快，对，大家会怕啊。对，你都说英国跟美国反正都同文同种嘛，对不对？但是日本崛起的速度实在太快，他们想办法压下去。可是你又跟我是盟友，对，那我要怎么办呢？我只能够有以这个9国公约的这个形态说，我们变成9个国家来签，我们来去承认中国的主权的一个状况啊。日本吃了闷亏啊，当然这个东西我都会讲，还有一个东西叫做4国公约，还有5国海军条约，还有9国公约，这个所谓的459。好，4国公约就是4个国家平分太平洋德国的殖民地。对，5国公约就是说美英日的海军是5比5比3，另外是法国跟意大利，法国跟意大利是1.75比1.75，那个等于是强迫日本当老三，强迫日本你给我裁军就对了，裁到我的60%，对，都已经玩到这个程度了，我还跟你同盟。当然不可能的事情。那时候日本其实吃了暗亏，可是他又没办法讲啊，这个就是。所以日本后来把大和号跟武藏全部藏在仓库里面做。原来是这样。全部把它藏在一些地方，不能让别人看到，因为看到你就违反、在乌漆嘛黑的地方做，违反那个公约了嘛，对不对？了解。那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英日同盟1.0的一个版本。对，那2.0的情况。其实1.0的状况，它的主要的对手就是什么呢？就是英日有谅解，取得在中国跟朝鲜半岛的利益，还有就是英日有谅解，双方如果有要对任何一个国家开战的时候，另外一个国家要持一个我们讲的友善中立的一个立场。那英国很明显帮助按住，那很明显，英国在日俄战争当中，英国的角色就做得很好，他们要卡谁？卡俄国。这次很明显剑指中国啊。噔噔噔噔，所以英日同盟这2个东西，这就是我们讲的范雎的版本的什么呢？现代版的远交近攻。是就是说，当时候因为是俄国崛起，所以他跟那个英日同盟，然后现在是中国的崛起，对，然后呢影响到了这个英国的利益嘛，对不对？那日本当然是最担心的，因为它离中国是最近的，所以说这样子的一个相互准入，跟之前那除了说它的对象不一样之外，那还有什么是可以拿出来讲一下？不过有一个好笑的地方是呢，英国跟日本都已经是明日黄花了。对，就是说以前的英国跟以前的日本，以前的英国那叫做世界老大，以前日本那叫做后起之秀，亚洲一哥。对，现在的英国，我跟你讲，现在英国的舰队的数量是过去英国舰队的1/72。对，这种英国。然后跟一个已经被阉割去世后、被军事占领后的日本，这2个国家在讲相互准入，英日同，这2个国家讲英日同盟，军事互助。我的感觉，如果大家威力没有100年前那么大了。如果大家有在讲日本史，如果大家对日本史有点研究的话，如果说第1期的英日同盟就是武田信玄跟上杉谦信联合，第2期应该就是上杉景胜跟武田胜赖的联合，那是差很多的啦，威力差很多了，因为那个世界霸主的那个角色已经换过去。不过这是一个算是英国的一个表态了，我觉得认为象征意义是大于实质意义啊，因为背后可能是美国在牵线。一定的啊，是美国没有同意日本，他是自卫队，他敢去答应这东西。对，也就是说，美国他会想要，因为美国跟英国他想的其实是一样的，就是中国的快速崛起，然后再加上要跟他争霸这样子的一个威胁，已经非常明显了啊。然后再加上那个习近平没有要退让的没有任何要退让的意思嘛，对不对？是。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所以说。双方就有一个共识，就是接下来的那个美国最大敌人，那美国最大敌人基本上就是英国最大的敌人嘛，对不对？那当然2个就联合起来，然后呢，这时候你要做一个样子，就是说我们是一起的啊，因为美国做坏事，英国每次都跟在后面一起做啊，每次都这样子啊。对，什么伊拉克战争、伊拉克叙利亚啦、阿富汗战争，然后那个时候去抓那个第2次。2003去抓海山也是一样啊，对，美国去抓，英国跟在屁股后面去啊，法国都没有动，德国也没有动啊，对，他们不一定会动，但是英国一定会跟，对，然后可是现在是要解决的是日本的一个那个事情。我常说美国呢有2条小狗，2条狼犬，不能讲小狗，对，狼犬
白狼犬就是谁？白狼犬就是英国，黄狼犬就是谁？日本。这是美国的2条狼犬。对，好，那我们台湾是马尔济斯。汪汪。然后那个韩国是牧羊犬，厉害一点的，稍微厉害一点。就是基本上美国做事，它都是一定要拉帮结派一起来做。那其实这是聪明啊。我说实在的，因为我虽然我可能一个人就可以把你干掉，但是我为了要让我的胜算越大的话，那当然就是什么拉大家一起进来嘛，对不对？那中国你可以找谁来当同盟？俄罗斯不太可能了，因为他已经被绊住了。对，乌俄战争已经把他深陷泥沼了嘛，对不对？然后接下来他唯一的同盟，那可能就是朝鲜。不用，他朝鲜专门处理南朝鲜就好了。对，所以说真的，南朝鲜其实不会出兵，你要他帮太多的忙，其实说真的，朝鲜其实他就是有他自己的前线。对，像那个日本死的那个官员会战也是一样啊。岛津义弘就跟石田三成讲，我把对面那个金义执政看住就好啦，你有权叫我干什么干什么，你又不是什么东西。我看住我就是对你很大的贡献。对啊，你俄罗斯看住乌克兰，说真的，俄罗斯只能看住乌克兰，我觉得蛮烂的。没有，他是深陷泥沼。他是一脚踏进去，他拔不起。其实我跟你讲，其实美国以前想要当那种所谓的世界超人一个人打全部美国人有吃过亏。美国人那个时候打越战，他不深陷泥沼，他不就一个人去，对不对？那就是现在的乌克兰，就是俄罗斯的那个俄罗斯的越战，俄罗斯的越战。好，所以在这情况之下，所以现在中国是非常吃亏的，因为真的打起来的话是等于是。英日美至少了哈，至少就是这3国了哈。我们不加北约进来哈，因为可是北约其实它有这样的约定，就是我被攻击，其实视同对北约全体的攻击，所以到时候如果加手号第1真的被轰炸的话，北约会进来哦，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那个哈，所以那中国呢，基本上他只是一个人，没有中国还有几个盟友，还有伊朗啊。中国还有伊朗，但是伊朗离这里很远，你觉得他会从那边出兵过来吗？那伊朗他可以在波斯湾惹是生非，不过也没关系啊。那里也有沙特阿拉伯啊，美国的，对，也是一样，我看住他，我看住你嘛，所以一个看着。如果真的在亚洲这样打起来的话，形同一个包围网。对，它就是一个包围网，然后这个就是真的就是套一句对岸在讲的哈，这是他在下一盘大棋。然后慢慢的已经在开始那个棋子已经在靠拢了嘛，对不对？然后就是等你走进来这样子哈。那这个我必须再次强调哈，我们不愿意看到这样的情况发生。不过这情况发生真的对中国很不利，目前这样的状况，因为就是包围网嘛，而且我是好几个国家，甚至连北约都会进来啊。那中国的目前为止就是他一个而已，是不是？那是事情。他还有上海合作协那个组织啊。可能那是经贸的，那不是军事的，对不对？好，所以说这是一个，就简单来讲啦，就是我设一个陷阱给你了，好，那我相信小粉红一定会毫不迟疑的就直接踏进去了啊，但是中共的上层应该是聪明的、理性的，他看到了这样子的一个陷阱，你真的跳进去吗？哦，那我们不希望这个第3次世界大战就这样子开打哈，因为。毕竟它的主战场是在台湾嘛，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对于两岸来讲，或者是我们台湾人也讲，真的是不愿意看到这样的一个局面哈。但是我们事先把这个东西讲出来我们讲出来就是希望它不要发生但是我们把我们看到的分析给大家听对，我们分析啊，对，我们只是做一个分析，并不是说必然会发生，只是我们看到的那可能性是非常大那甚至可能已经超过70%。你20年前跟我讲会打第3次世界大战，我也不相信，我也不相信啊，对不对？但是现在。越来越多迹象都是这个样子。对，我们有观察到，那可是你没有观察到，那我们告诉你，然后你没有说我们在造谣生事。没有，我跟你讲，如果说要造谣我们还不是第一个，因为美国的将军，美国的一个我们讲的退役的还是现役的，他直接说2025，他比我们还要更过分，我们还说2027，他说2025，美中会开战。对，其实这个老师我们之前其实也有讲过，因为我知道你2027会准备好，对，那我会等你准备好我再开打吗？我会那么笨吗？我一定是在你准备好之前，我就先下手了。那你的那个劣势就会更明显。对，先不说兴风，我们兴风作浪，因为如果要这样讲的话，兴风作浪太多了，大家都这样讲，好多人都这样子讲。而我们呢，听了这些说法，我们评估，我们用我们历史经验去看，我们觉得合理。世界的局势来判断，其实真的是在下一个棋，而且这个棋越来越密，越来越密。是然后
讲出来，希望它不要发生。是，世界和平是我们所有人共同心愿。是啊，但是我们也不要忽略在我们身旁的这些危机。是，感谢洪老师来到我们节目啊。如果说呢，你对我们这个节目有任何的意见，欢迎留言告诉我们，也欢迎你呢怎样来告诉我们说，你想要问什么问题，或者是想我们拍什么主题，我们也很乐意的听到你这样的意见。感谢洪老师，我们下次见，拜拜，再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罗文好公民频道已经开启加入会员功能咯，只要加入会员就可以看到更多的会员专属影片。那如何加入呢？只要点击影片下方订阅按钮旁边的加入会员功能，就可以看到许多的专属会员的功能介绍哦。制作影片非常不容易，需要大家多多支持，谢谢大家。